云嘉南分署这一次是首次跟我们全国旅行箱的首屈一指的大厂万国通路的业者这个来合作办理这个推动事业单位职前培训班，那么预计招收30名有关侦车跟评车的这个技术养成的这个学员，那完全免费。那学成之后，那我们就在万国通路这样的一个大厂上班，所以欢迎我们15岁以上的待业民众踊跃来报名参加。那现在受训之后会留在万国通路里边工作所以我们相关的操作的课程、训练培训的课程也都会在万国通路的这个生产线上来从事这样的技术养成，所以机会非常的难得，欢迎我们待业的民众踊跃来报名。